天下雨，大肚溪这边。到这边路不见了。啊，好久没有来这边了，不想再钓鱼。没有楼梯下去了，不错，骑车可以骑进来。好吧，试试看，也不知道有没有缘，试试看。抓到了，我到了，拜拜。先让呆呆，我快回去翻点吧。哎呦，把这捡回来。我操！哦，八道。中了哈，一阿虎了，他躲在岸边。钩子被拉开了。哎，咩家伙？小夸。对面有人，两
边都有人呢。这种的，这个叫做尿尿呢。现在准备撤离了，天气快变天了。OK， 有机会再来吧，这边蛮漂亮的，因为有草。好了，我们下回再见了，拜拜。